好，大家好，欢迎来到今天的猫哥与熊猫。那今天我们赶快再来接续我们的旅游专题啊，因为已经隔了蛮久了。对，而且其实今年已经是2021年了。对，你现在我觉得你好怠惰。今天要讲的是阿曼。阿曼，阿曼其实是全世界一个很大的饭店集团。就 Resort。我本来以为你要讲的是阿曼那个国家，我想说我们又没去过。没有。真的，我也蛮想去阿曼的。要介绍阿曼呢，我们要讲到说我们在2018年的时候去了黑山共和国，那我们也同时去了，就是《冰与火之歌》。对 Dubrovnik， 这是在隔壁的 Croatia 亚得里亚海的边缘。为什么会去那边呢？其实那边有一个在欧洲评比第1名的一个 resort， 那个地方呢，其实它叫公主岛，超漂亮。英文是 Sveti Stefan， 那它其实是一个临海非常近，大概300-500公尺的距离的一个小岛。对，那我们其实一开始最早的目标，我们就是看好要去这个 resort。我们一直都有听到阿曼的传说，因为非常 luxury。对，其实为什么会想要去呢？其实就是我是一个脑波非常弱的人，就我有一次就在看到就国外的网站在介绍，就全球10大度假胜地，那第1名就是这个公主岛。然后我那时候去找了它的照片，看完之后我就惊为天人。然后我就决定要去那里，然后那个 trip 呢，其实就是先订了那个饭店，订完之后才开始延伸其他的东西，就是全部的主题都是那家饭店。那也因为订了那家饭店，所以那趟的旅程里面，那个点就是我们的最高峰。那其他地方我们基本上都是随便租。先介绍一下这个阿曼它的由来。阿曼这个饭店集团呢，其实它并不是所谓的百年老店这种很大的饭店集团。它其实在很大啊，它有很久吗？我所谓很大饭店，不是说那种几百年历史。你说不是什么 Hilton 啊？对。那它其实呢是在1988年有一个印尼的富商叫 Adrian Zeka， 他1988年成立的时候呢，其实最初的目的只是自己家族作为有点像宴客招待所的需求，然后弄成像现在这样。对。有钱人世界跟我们想的不一样。一开始的目标是定在普吉岛，那本来因为家族的目的嘛，所以当然也没有任何的银行啊或者金融机构会贷款给他筹资这个项目，所以基本上就是他家族独资来盖这个。他现在还是独资的。他现在的 owner 是一个俄国富商。那他最早这个印尼的富商 Zeka， 他在成立这个的时候，3个最重要的元素，第一个是 peace。和平，uniqueness 就是特殊，就是别的地方找不到，独特这样子。对，然后第3个最重要的 element 就是 family， 所以家庭。对，所以你会发现你在它的这个 resort 里面呢，到处都会看到这3个非常重要的元素，可以慢慢感受一下。我觉得 peace 真的有就是它很多设计都会让你心情有那种康荡的感觉。然后它 family 啊，我不知道是不是相关，就是我觉得他们里面基本上比较没有一些现代化设施，比方说你不太会看到电视，然后或者是它现在有 WiFi 了啦，但据说一开始的时候它是没有 WiFi 的，因为它希望大家去到那个 resort 的时候，你可以花比较多的时间跟你的家人在一起，所以不要花太多时间在现代化的一些设备身上。对，那他最早盖的这个 resort 在普吉岛的地方呢，其实他花了大概400万的美元来盖这个，那占地大概24公顷，大概是34个足球场的大小，但它的这个整个 resort 里面只有40个房间，跟饭店的那个一般集团式饭店的概念差异很大。对，那大家是很大的地，然后就盖得分散这样。那包含我们去住的这个 Sveti Stefan， 其实它也只有88个房间而已，但它包括了整个区域的海滩，总有3个海滩，然后还有它包起来的那个岛。88个房间是包含夏宫跟岛本身，对不对？对，岛本身有80个房间。OK。那夏宫反而很少，夏宫只有8个房间。OK。因为它的那个本岛啊，基本上是冬天没有开放，我们是冬天去的，就是他们最淡季的时候去的，所以我们住的其实是它的夏宫。1988年成立，它第一个普吉岛，其实大家都不看好它能够经营得起来，因为花太多的地，然后盖太少房间。没有那个时间没有人做，有 boutique hotel， 但是没有人弄过这样子的经营项目。想不到说它被全世界的这些明星啊、出名的富豪啊追捧，那他反而一炮而红。对。
然后所以因此呢，它增建了非常多的特殊的地区的项目，包含其实普吉岛，然后再来就是巴厘岛，其实有2个阿曼，3个吗？我记得好像不知道3个还是4个吧。对，那不就是巴厘岛它也有，巴厘岛是它阿曼数算比较集中的，因为算它大的。对，比较特别应该是不丹吧，不丹也好几个，而且不丹有2个，对，而且不丹给它独家。对，那更厉害的是，它在颐和园里面有一个。哦，我超想去那个的，而且现在就是 COVID-19 啊，不然我就是好想去颐和园，因为可以住在那种你知道充满 historical 里面的那种，应该是很爽，我觉得。对，其实，在开放之后有好多地方想去嘛，不丹也是一个我很想去的地方。对，但我也很想去颐和园。然后我听说，因为我记得它在中国也有好几个。中国对，在杭州有一个阿曼的这些出名了之后呢，其实他在2014年的时候呢，卖给了一个俄罗斯富商叫法迪斯多诺尼，名字都很难念。那目前呢，这个集团有32个地点，全世界32个，然后20个不同的国家，还有很多国家有2个以上。那我们再回到我们今天的重点，那个 Steffi 蒙克内哥罗的皇室租给阿曼集团做经营。那他从2009年开始，这个租约是30年的时间，所以就可以让他们用30年。我觉得阿曼还蛮特别，阿曼有它的地点呢都非，他刚刚讲话 unique 嘛，它其实有很多 unique 的地点，而且我觉得它都跟皇室的连接很深。比方说刚刚的不丹在过去就是没有开放饭店集团进去的，那当然阿曼应该算是第一个。而且他其实也在那边跟他们有很多合作。那除了这个之外呢，其实我觉得公主岛也是跟皇室嘛。那刚刚讲的颐和园其实也是这样子的代表，所以还蛮特别的。那刚刚忘了讲，这公主岛为什么叫公主岛？因为它是在南斯拉夫王朝在本岛上的那个部分是这位公主玛丽公主的夏宫。所以就它是 for 她 summer 就是避暑的地方，对不对？对，那所以说避暑的时候，可能这个公主就可以夏天游泳，那游到这个岛上去玩之类的。我觉得你想太多。整个饭店的设计呢，是由一个比利时的设计师叫 John Michael Gothi 所设计的。那你一定想不到，同样的设计师，他同时还设计了什么饭店？你有看过照片有阿曼的威尼斯？哦，有。对，那个风格差异非常的大。那还有一个更厉害的，是新加坡的金沙酒店，是同个设计师设计的。差很多就是我知道，无边际泳池那个。对，因为我觉得金沙饭店是一个非常怎么讲，非常 modern， 然后非常现代，非常 fashion。然后威尼斯那个是超级有文艺复兴感的一个地方。然后到阿曼这一个其实是比较怎么讲？我觉得比较有禅味，就比较那种有 zen 的那种感觉的。我觉得这3个都差异很大这同一个人设计的。同一个人设计的。好有才。09年完成，然后到现在。超有才。对啊。那2018年的时候呢，我们去阿曼，从意大利作为转点，进到罗马机场的时候，其实第一天我们就是因为到的时候是下午，所以我们在罗马机场旁边过了一个晚上，也是一个算是 resort。那隔天一早呢，我们就坐了这个意大利航空。对。我们本来以为订的是联航，结果没想到人家是光明正大的意大利航空。它是国航。国航。对。就是因为应该这样说好，大家如果要去 Montenegro 啊，或者是欧洲的一些比较小的国家，大概都是坐欧洲自己的航线转来转去，其实价格都很便宜。我们会觉得是联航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当时订的票价还蛮便宜的，所以我就一直以为我们是坐联航，但原来不是。对，我记得飞过去好像一个人2-3千块吧。对，就是很便宜，就对了。对，说不定不到3000块，我印象中不是很贵。那我们飞到 Montenegro 的首都是 Podgorica， 在首都出来的时候，其实有发生一件插曲，就是我有被叫进房间里面检查行李。哦，对，我跟你说，我跟他一起出去的时候啊，通常他很容易会被检查。我觉得他就看起来很凶恶，我不知道是他的长相的关系，但我本人就是那种小兔宝宝的概念，所以我基本上都会很快就被放过去。那也很特别啊，那个就会问一下，然后问说你们要住哪里，然后我就跟他直接的讲说 Sveti Stefan， 他们说因为他以为听错了，他以为听错，就是我一个亚洲人，然后莫名其妙飞到那里，然后要去 Sveti Stefan， 他们没办法想象。对，因为那是他们当地非常非常指标跟 loyal， 就是很厉害的一个 resort， 所以通常都是可能是欧洲明星啊，或美国明星啊，或是什么
的人去的，但是我就说我们是淡季去的啦，所以那个价格是对看的。对啊，旺季应该第一个订不到，第二个非常贵。旺季啊，大家都会享受就是跳到水里面的感觉，但是它的淡季非常的冷，所以基本上你是不会真的下去它的海边，就是去游泳，应该不会做这件事，因为真的太冷。我记得我们那时候出了机场，停到车以后就是直接往那边开。对，那其实路上啊是翻过一座山之外，大部分都在他们的乡间的小路上开。对，然后它会叫黑山共和国啊，最主要一个原因是因为它是一个充满高山的国家，所以其实一路走的都是山路。你知道路上多等了1-2个小时，然后又有车祸，又有一些事情。其实我们2个到那里的时候脾气都不是太好。对。然后感觉那个服务人员非常厉害，瞬间就把我们的情绪都抚平。对，我觉得最厉害的服务啊，其实是坐在内华。刚到的第一天，第一个晚上，其实我们2个是包场，没有其他组的客人。第一天的下午，所以我们就订了他的 SPA。我必须要说，我到去看他们的 SPA 跟他们的游泳池场地真的很漂亮，而且他刚刚讲嘛，我在那里我就真的有感受到 peace 的概念，就是你一进去，然后刚好也没有人啦，然后所以就会觉得有一种整个人都calm down的那种感觉。然后他的 SPA 也是很厉害。然后晚上呢，我们也在他们的餐厅吃了晚餐，有他们的主厨准备了一个Sea bass 对，大的海鲤鱼。哦，也是。所以我们2个就吃的那只海鲤鱼。因为其实应该这样说，我觉得到就是这些国家，他们基本上都临海嘛，那所以他们有很多的海鲜。那其实我觉得最好的点法就是点时令的海鲜，因为都很新鲜。因为晚上包场，所以主厨就是专门服务我们2位。对，而且其实他们我觉得好的 resort 啊，他们餐点的除了新鲜啊料理的好之外，最重要的是他们其实很会帮你搭配酒。就是不同的食物，其实要搭配不同的餐酒，其实会更提升那个食物的味道。那我觉得他们在酒的搭配上，其实也是好的。对啊，说到酒，其实你有没有印象啊？我们进到房间的时候，其实房间里面是有迎宾酒，它是送我们当地自产的葡萄酒。对，我觉得阿曼他是真的非常一个把culture 融入在他的饭店里面的。其实你去那阿曼之后，你会跟我们一般想的 luxury 的饭店不大一样，像可能有些大家有人住过，像比如 Bulgari 的饭店啦，或者是一些比较厉害的星级的饭店，其实可能都是会让大家觉得用了非常多厉害的品牌的一些备品啦，然后或者是进去就金光闪闪啦，然后设备非常好。阿曼完全不是走这种 style， 它其实很淳朴。我自己觉得它很淳朴，然后但我觉得它在很多小细节上是有把当地的特色带进来的。比方说，那当然就是它的设备啊 ，luxury 当然没话讲，那非常的舒服，里面也有一般欧洲会很常见的这个暖炉、烤炉。对。那我们就是把那个炉火升起来，那其实非常的舒服哦，里面真的超棒。我其实觉得阿曼是一个还蛮注重环保的 resort。我为什么会这样说呢？大家去住过那种星级饭店，他们很多人都会用那种很厉害的备品，比如说 Bulgari 的备品啊，或者 Hermes 的备品。那他们在阿曼，他所有的这些沐浴用品啊，你是看不到任何的 logo， 然后而且重点是什么？它不是用抛弃式的，它其实都是用那种陶瓷的一些东西把它装起来，所以它是可以 refill 的。那我其实非常欣赏这个观点。隔天一早呢，其实我们2个就在附近逛了2圈。第一天是我们自己出去绕嘛，对。那第2圈呢，其实是由阿曼的这个服务人员带我们登岛。对，就是因为我们昨天是住在这个岸上的这个皇后夏宫。对，因为其实一般是这样，就是他的那个公主找到登岛啊，是一定要是他们的住客才可以上去的。然后他们的那个沙滩啊，其实都是属于他们私人性的沙滩。如果你今天要登岛，原则上就是要他们的人带你上去。他们的冬天啊，其实是只有开放只能住在夏宫里面啊，所以如果你要登岛的话，是由他们的人range，然后帮你带上去这样子。对，那我们遇到这个带我们上岛的这个人员，他好像是他很妙，他有在中国对的阿曼，就是也是有服务过。他们 rotate 了好多个地方，对，来带我们的这个服务人员呢，好像是一个俄罗斯人，对，然后应该不到30岁，非常年轻啊，那也是充满了热情跟活力。那非常开心的告诉我们说，他其实轮调了非常多地方。你刚刚讲他在中国啊，所以他其实对中国的文化非常的喜欢。对，他大力的推荐我去杭州，因为他之前的点就是在杭州。对啊，那其实这整个服务下来，我们发现阿曼这个 global 集团非常有趣哦。它里面的服务人员包含了全世界各个人种跟各地区的人。
像我们去 SPA 帮我们按摩的那个好像是泰国裔的，对，泰国裔的一个女生，就是她之前也是在巴厘岛的阿曼服务，然后后来才到这边。我们经过这个石桥进到岛上，然后有非常多的古式建筑。那她开始跟我们介绍岛上的2个不同的教堂，那还有有2个不同的饭店跟3个不同的 bar。对，那也都是可以办活动。他也提到说，其实陆陆续续有很多有几组人啊，曾经包下这个岛做他们的婚礼。就大家可以想象，就是一些欧美的，就是好野人，然后皇族的那种，就是会跑到岛上去，就整个包下来这样。在岛上啊，如果你不想下水用游的，你也可以请他们的快艇。对。从岛上直接帮你载到，例如说夏宫，因为夏宫有formal 正式的餐厅，那也有它的 SPA 是在第3个沙滩的那一边。对。就其实它的范畴非常的广泛啊，那基本上大家可以想得到设备，它基本上都有。移到下宫，或是移到 SPA 点，那它其实有各种方式可以让你移动这样子。对啊，而且3个不同的沙滩，其实你玩都玩不完了。对，就是很舒服的一个地方啊。有机会也许我们夏天可以去看看。我更想要去颐和园跟布袋。对，听说颐和园还在我们可以 affordable 的范围。对，颐和园还好。对，我们去最恐怖，其实公主岛是最贵的。对，公主岛是最贵的。应该去日本的大根之花都还超过颐和园的负担。有机会可以做大根之花。我现在觉得大根之花从就是变成一个偷情的景点之后，突然之间一夕爆红，不然大根之花还是一个我非常推荐 resort 的地方。那今天的介绍大概是这样子，后续有机会的话，可以再跟大家讲讲。我们同个大根之花是一个那同个行程，我们其实到了 Quarter 之后，那个很漂亮的峡湾，其实也非常值得介绍，因为 Montenegro 其实是真的非常漂亮的一个国家。那今天就到这边了，谢谢大家。